用优学派学生平板，课后辅导不用愁，绿色安全上网课。即刻下载麦基 TV， 上传疯狂15秒同款挑战视频，就有机会参与节目录制。挑战一刻不停的冬日限定亲子趣味挑战综艺《疯狂15秒》。大家好，我是蜻蜓，用优学派学生平板课后辅导不用愁，绿色安全上网课。本节目由既能课后辅导学习，还能绿色安全上网课的优学派学生平板冠名播出。嘿，大家好，我是八哥。只要你爱挑战，只要你够疯狂，现在扫码下载麦基 TV， 参与疯狂15秒同款挑战，就有机会参与现场录制，赢取节目大奖。那今天来参与挑战的都是哪些家庭呢？赶紧让我们进入今天的疯狂15秒挑战时刻。好了，现在呢，我们5个挑战全部在我们的场上。大师，各位大师好，2位师傅好。有理了，有理了！今天一看来的就是身怀绝技的人。给大家介绍一下自己。大家好，我们是少林派组合。这是我的师傅严忠，这是我的徒弟吴毅。你看，来都来了，而且呢，穿的有模有样，这么厉害，要不要先给我们展示一段？师傅来一段还是徒弟来一段？我们一起来秀一段吧。一起来。有请2位大师。这里。那么我们的每一道门后面都隐藏着一个未知的挑战，来选择一下，看开哪扇门。哪个？3号。好，来3号门，请开门。哦，是疯狂撕胶带。疯狂撕胶带，请准备。这个气势就很精彩耶！快！小心啊！快！加油！稳住！加速！师傅加油啊！不会吧？完成了！完事儿！哇！是。好险，差一点掉下来了。第一个挑战就好险了啊！我觉得最厉害的是什么？师傅成功的那一瞬间，我没有反应上来，因为你们的胶带一直在掉，我有一瞬间觉得他们完成不了了。好，那我们来选一下门牌号码，现在还有1、2、4、5 4扇门。好，2号会给你们带来什么样的挑战呢？请开门。是疯狂水果捞，开始吧！来啊！疯狂水果捞，请准备。来啦！好，决定先下手的是哪个水果呢？哦，是苹果哎！上来就要抓苹果咬吗？苹果很大一个，不好抓啊！恭喜挑战成功！好厉害，师傅！所以刚才在进去的时候，我们先寻找了一番，是在找我们宝贝最喜欢吃什么水果吗？我本来是给他吃苹果的，没想到苹果没咬上来，我看香蕉吸了一口吸上来了。真的恭喜你们，连续呢已经成功了2个挑战了。如果再挑战成功1次，就可以拿到我们的麦吉精品文具套装啦。是的，想要拿到麦吉精品文具套装的话呢，首先还是得先面对一下我们背后的这5扇门。1、4、5，选择一个。5。一鸣惊人，走！优学派科学挑战赛一鸣惊人，请准备。开始。哦，有的，很平稳。是为什么？是因为没有气了，还是因为隔了一下？
隔了一下，抖了一下，感觉突然间，哎呀，太可惜了。所以可能是这一轮什么运气不够好，总算是对运气呢发挥了一点点小小的作用啊。其实实力是有的，希望你们下次再来给我们带来更加惊艳的表现，好吗？好。好了，来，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位选手吧。大家好，我是人见人爱、花见花开的周子晨，今年我9岁了，旁边这位是我的爸爸。大家好，我是周子晨的父亲，我是一名火车司机。大家都知道，火车开出去没有后退的。今天我到这里参加这个节目，每一扇门就像一个站点一样，我将一一通过。一共有5个站台，我们先想到达几号呢5号。你这个乘客想去5号站点呢？那我们就司机怎么办？我们还是从1号开始吧，好吧？好，我实在没办法飞过去。师傅跟你说不顺路，你听到了吗？好，1号站台，请开门。鸡蛋节节高，鸡蛋节节高。亲子2人通力合作，15秒内用2个鸡蛋连接3个直筒，直筒不倒，即为挑战成功。接下来鸡蛋节节高，请准备。加油！还有一个，就松手了吗？这么自信吗？稳住！还有上面那个，快！最上面一层突然掉下去了，这个时候无比松手，你松手。能不能够保持平衡？对，松手了，必须得松手了，松手。恭喜挑战成功！海报式鼓掌的感觉。接下来去哪一站？我们的火车就要开，往哪儿开3号。 3号哈，3号站台，火车来啦！毛巾传送带就是我们的3号站台啦，来吧！好，可以看到呢，我们宝贝已经准备好了。老爸，作为一个火车司机，我们的火车头有什么要跟宝贝叮嘱的吗？因为这个也有点像开火车，要往前进。但是这个时候开肯定不是坏了，而是要平稳前进，平稳前进。 好，既然我们要领已经全部交完了，那接下来呢，请爸爸把水倒入我们宝贝头上的容器中。这时候你头就要稳住了啊！记得爸爸说的稳。越来越重了。好，可以啦。现在我们的毛巾传送带，请准备。开始。火车可以出发了。哎，速度也很快。慢点。 脚一定要在毛巾上，小心，还有水，还有水，没时间了，快起身，起身倒水，起身，哎呀，天哪！好，我们最后呢做了挣扎一番之后，水全部倒在了桌上。哎，有点可惜，但是呢，也在我们的这个挑战中间，我们见识到了。 老火车家族的魅力啊！是的，那希望呢，我们的爸爸和我们的宝贝以后呢也继续加油，继续努力，再来到我们的赛场上。是的，来看一看下一个参赛的家庭吧。大家好，我叫常思成，我今年10岁了。旁边的这位是我的老爸。大家好，我叫常一峰。我们的队名叫乘风破浪队。乘风破浪，勇往直前。 那为什么今天选择了爸爸来协助你挑战呢？因为我爸爸身强力壮，是我们家里面的顶梁柱。哦，那老爸这次陪女儿来有没有信心？有，反正危险的全部我挡在前面。来吧，选一个，看能不能选到你最想担当的那一个。4号。来，4号门，请开门。哦，是皮筋射手。 这个靠山靠不靠得住呢？接下来我们的皮筋射手里面看看实力吧。来，皮筋射手，请准备。哇！
啥？我还说我做他的靠山，没想到先靠了女儿一把，先啪啪打脸了。是的，那么赶紧来选择下一个挑战吧。选2号。来，2号门，请开门。哦，是加码脱袜子。加码脱袜子，脱袜难度加码，亲子2人通力合作，1人将对方抱起，15秒内将脚上的1双袜子脱下。这种难度你可以吗？好，现在来到了加码脱袜子。是的，那相信这一关呢，老爸肯定非常的开心，因为呢可以抱我们的女儿了。对，好，来吧，加油！我们的加码脱袜子，请准备。来，公主抱。哦呦，有希望啊！哎呀呀呀，要脱下来，用力，用力，用力啊！踩住了，用力，好漂亮！快，夏威夷之一定要快，快！啊！恭喜挑战成功！老爸刚才表现得非常好，真的起到了一个顶梁柱的作用哎。现在还剩1、3、5 3个门，选择一个。哇，是优学派科学挑战赛瞪眼超人。好，这里是优学派科学挑战赛瞪眼超人。那么也是之前好像说到是对这个关卡特别的关注，是吗？这个的话，我感觉可以体现我真正靠山的顶梁柱的作用了。为什么？我的鲑鱼它比较胆小，它当时就看了就跟我说它不敢玩。哦，我说没问题，爸爸挡着。好，所以呢，爸爸到底能不能成为顶梁柱，成为女儿的大后方呢？优学派科学挑战赛瞪眼超人，请准备。球来了，哇，非常的稳，可以，很好，加油加油！真的一眨也没有眨，再坚持住，还有6秒钟，4秒钟，加油！坚持住，最后的时间可千1秒钟，万不要出加油！恭喜！哇，太棒了！成功了！耶！怎么样？没吹牛吧？没吹牛，爸爸很棒。哎呦，太好了！当然了，也是随着这个挑战的成功呢，已经累积成功了3个挑战，现在呢，总算是可以获得奖品啦！恭喜！是的，可以获得我们的麦基精品文具套盒。那么接下来呢，继续选我们的关卡啦。选1号。来，1号门，请开门。是光盘套圈，来吧！到目前为止呢，我们已经连续的成功了3个挑战了，到底能不能继续成功第4个挑战呢？有没有信心？有。那么接下来呢，光盘套圈，请准备。哦，哎，一上来就感觉还挺像的，手速很快，恭喜！哇，完成了！宝贝再一次4级挑战成功。哎，我发现好像宝贝只要跟老爸一起这样联合挑战的，好像都很厉害耶。对，我是他的凶手。真的。 4个挑战顺风顺水，一次都没有失败。现在呢，已经是累加了我们的新的奖品，就是我们麦吉亲子浮雕拉杆箱，也是你们的啦，恭喜！耶！到底他们会不会成为我们今天舞台上的5个挑战累积获胜的家庭呢？哇哦，那么就看接下来这扇门给我们带来什么样的挑战了。3号门，请打开。 衣架达人走啦！衣架达人，亲子2人通力合作，将手中的衣架扔出，15秒内成功挂上一个即为成功。小心晃动的绳子，可能将衣架再次甩下哦。好，欢迎来到衣架达人，这个呢是第5个挑战，也是至关重要的一个挑战。是的，如果这个挑战成功的话呢，就可以获得我们的麦吉4G 学习手表。现在呢，看到没有，手上有衣架，这个东西熟悉吗？平时不熟悉啊，不熟悉啊。哎呀，现在我心里有点没底了。那么这一关顶梁柱还靠不靠得住呢？你对我有信心没有？对老爸有。好。 好，2位都很有信心。接下来衣架达人，请准备。
手。现在绳子抖动的很厉害，会不会影响到你们的挂的啊？已经挂上了，第二个还是挂上，哇，连着2次挂上都是抖下去了，所以哇，挂上了又抖下来了，太可惜了。太靠得住啦！要恭喜我们顶梁柱家庭啊，他们5个挑战全部都成功了。是的，也获得了我们的麦吉4G 学习手表，再次恭喜你们！好，希望接下来的选手以这一组家庭为榜样，希望你们闯过全关，好吗？欢迎我们的挑战家庭，我们来认识一下吧。Hello， 大家好，我叫陆于孝义，今年我9岁了。旁边这位呢？我是他妈妈，我来自天津。因为我们知道啊，你们是非常厉害的短视频达人，然后呢也有很多粉丝，我带他们问一下，你们在私底下的相处方式是怎么样的呢？其实我们是比较朋友，是比较互怼的那种。所以说，在平时有像朋友的部分，也有就是当妈暴躁的部分，没错没错都有。所以今天呢，我们就通过我们这些挑战来看一下，你们到底生活中是怎么相处的，好不好？哎，好好研究一下啊。首先呢，我们先用一扇门来为我们打开亲子之窗，好吧？好。来啊，来1、2、3、4、5，数一下。1吧。来1号门，请开门。疯狂擀面皮，来吧！疯狂擀面皮就在这里，欢迎你们来。今天就要考验你们2个的协作能力了，2个人一起把这个面，我一个人全包了，我一个人全包了。15秒啊！只有15秒哦，只有15秒。我来，15秒就15秒，15秒就15秒，我来。疯狂擀面皮，请准备。开始！哇，这个当仁不让的架势！哇，速度很快，手速很快，而且有一赶有一拉，你看，加油加油加油！有快有慢，有条不紊，最后的几秒钟。优学派疯狂15秒，马上回来。优学派疯狂15秒正在播出。当仁不让的架势！哇，速度很快，手速很快，而且有一赶有一拉，你看，加油加油加油！有快有慢，有条不紊，最后的几秒钟。把蓝色全部盖住哦。挑战成功！再给妈妈几秒钟，我们都见不着这个桌子啊。那我们来看一下第2个挑战会抽到什么，好不好？来，4号，请开门。哇哦，捕鱼达人！妈妈的表情。哎，你们2个怎么了？就是活的东西我就有点儿。我不害怕，我不害怕，我们走过去看一下，好吧？来挑战一下自己，来吧。好，马上要开始的是我们的捕鱼达人，但感觉妈妈的脸色现在好像不太好哎。2位捕鱼达人，不是2位，是1位，他自己捕鱼达人，我不达人，不达人。哦，好像你总算是遇到知音了耶。知音啊！蜻蜓也是一个非常怕鱼的人。隔空握手。来，你们2个握个手吧，要不然。在这儿我可以了。接下来捕鱼达人，请准备。加油！我们时间依然只有15秒钟，我们看一下在15秒之内到底能不能把鱼抓出来。快点，快点，快点！虽然怕鱼，但是为了挑战，已经豁出去了，有希望！快，时间很少了，快快快！抓起来，快快快快！哇！恭喜你们挑战成功！哇！正好我们的时间到，真的就在最后的时间节点上，这个鱼飞入了筐子。哎，但是我觉得呢，他们你看，上一轮呢是妈妈是主力，这一轮呢是我们宝贝是主力，对不对？他们其实是有分工合作的，而且呢是非常默契的感觉。哎，其实这样的感觉是最好的，就是2个人之间像朋友一样啊，我帮你一把，你帮我一把。但其实我很希望看到他们会不会有一些互怼的环节，相信你们应该也很想看到吧？哎，那就要问问接下来那扇门是哪扇门啦？来，选门2，来2号，请开门。
哇哦，是我们的皮筋射手，来吧。皮筋射手已经就位啦啊！那么2位小射手以前拿皮筋打过吗？是老射手。我小的时候我经常玩那个上树。接下来，皮筋射手，请准备，开始。擦肩而过。哎，2个人的方式不一样。对。是妈妈射出的第2个皮筋就打中了耶，而且时间还剩6.85秒，非常的迅速。那所以呢，现在我们已经累计成功3个挑战了，已经获得了我们的麦吉精品文具套盒，恭喜你们！谢谢。恭喜！还有机会可以赢得我们后面追加的奖品。来选门3吧。3号门，请开门。哇哦，是我们的优学派科学挑战赛易拉罐竞走。易拉罐竞走，亲子2人通力合作，摩擦气球，牵引一个易拉罐，15秒内使其滚到指定区域，即为挑战成功。好啦，现在呢到我们的优学派科学挑战赛的易拉罐竞走啦。静电大家应该都不陌生，特别是冬天我们脱毛衣的时候，噼里啪啦跟响鞭炮一样，看烟花一样，对不对？对对对。之前呢，我们在生活中想消除静电，而在今天呢，其实我们是要产生静电，利用摩擦起电，然后呢把易拉罐从这边的起始位置一直用静电吸到我们的终点，15秒之内完成就挑战成功，好不好？我们的优学派科学挑战赛易拉罐竞走，请准备。来了，怎么摩擦？哦，加油加油！看看有没有静电哈。来了来了，哎，好像回去了。哎，妈妈急了，在自己的头上开始摩擦了。下一个，再拿一个球，再拿一个球，再拿一个球。哎，好办法，2个一起来，哇，漂亮，加速了。快！优学派疯狂15秒，马上回来。优学派疯狂15秒正在播出。用优学派学生平板，课后辅导不用愁，绿色安全上网课。再拿一个球，再拿一个球，哎，好办法，2个一起来。你送完我送。哇，漂亮，突然感觉。挑战失败了，差了真的1秒钟。好，刚才呢，我们要吸引这么大一个易拉罐呢，一定是要用到静电的。那这其中到底是蕴含着什么科学原理呢？赶紧有请我们的优学派科学顾问王蒙老师为我们解答一下其中的科学原理吧。摩擦起电是怎么回事呢？就是2个物体相互摩擦的时候，电子会从一个物体转移到另外一个物体，最后的结果就是一个物体带了负电，一个物体带了正电。而这些带电的物体啊，有一个特性，就是它能够吸起很小的东西，比方碎纸片，就比方说梳子在你脑袋上摩擦之后就可以吸引碎纸片。而这里头呢，我们看到的是地上的易拉罐是空的，只需要一个非常小的力就可以推动它前进。所以用摩擦后带电的气球靠近易拉罐的时候，易拉罐就会被气球吸引向前滚动。哦，原来是这样，静电呢真的是非常厉害的。生活中呢，看来妈妈照料宝贝的时间非常的多。那平时学习辅导也是妈妈来照顾宝贝吗？也不全是，因为我工作比较忙嘛，所以我就给他买了一个优学派学生平板电脑。这样的话，放学之后很多课后的题都是他来做。哦，相信很多家庭也一样啊。我们要给大家推荐我们的优学派学生平板了。所以呢，无论是作业题目不会做，还是课本的知识没有学透呢，这些让家长头疼的课后辅导难题，优学派都可以通通为我们解决了。这一轮的挑战失败了，但没关系，希望你们下次再来好吗？来吧，我们再认识一下接下来的选手。接下来我们来认识一下挑战家庭。大家好，我叫王宏志，今年10岁了。我的兴趣爱好是唱歌和主持，这是我的妈妈。大家好，我是宏志的妈妈，我叫陈婷。好，那么我们场上呢有5个道具，接下来就要看你的这个选择了，1、2、3、4、5，来。我的话，5号吧。5号，来，
5号门请打开。哦，是疯狂水果捞，来吧！哇哦，疯狂水果捞就是这里啦。需要呢通过嘴巴啊，从水中把水果叼出来，15秒的时间是非常紧张的。好，接下来疯狂水果捞，请准备。 开始，哇，上去冲着香蕉，哎，苹果可以咬啊！哇，沾了很多的水。橘子不太好咬。苹果，用力咬，狠一点，用牙狠一点啊，咬它！哇，整个脑袋都痛！哇，漂亮！太棒了，压哨通过！哇，太厉害了！好棒哦！恭喜你们挑战成功！是的，那么这一关呢顺利的通过了，接下来呢下一关是什么？得看你们自己的选择。来，3号门，来吧，3号，请开门。飞吧，竹蜻蜓来喽！飞吧，竹蜻蜓，亲子2人通力合作，15秒内将一个竹蜻蜓飞入收纳箱中即可。注意手感很重要，方向要看准哦。 欢迎来到优学派科学挑战赛，飞吧竹蜻蜓！如果成功的话呢，就可以获得我们的麦吉精品文具套盒了，所以一定要加油啦！好，接下来优学派科学挑战赛，飞吧竹蜻蜓，请准备。开始。哦，妈妈的这个非常的准确哦，妈妈有技巧哦。哇哦，调整了之后，的确线路又好了很多。哦，蓝色这个感觉有希望，但是又回来了。好。 哇，打在箱子上面了！啊，飞出来的竹蜻蜓每个感觉都是非常的接近。然后能不能进？能不能进啊？非常可惜啊，非常可惜。虽然很多个呢都是紧贴着擦肩而过，但是非常可惜，失败了。今天的家庭挑战全部结束了。 所有的挑战呢都已经全部结束了，我们的疯狂挑战王也已经产生了，他还可以额外获得我们的优学派学生平板1台，恭喜！恭喜！是的，用优学派学生平板课后辅导不用愁，绿色安全上网课。本节目由既能课后辅导学习，还能绿色安全上网课的优学派学生平板冠名播出。我们的选手呢也正在火热招募中，所以赶紧来到我们的身边吧！记得要关注官方微信公众号和视频号麦吉成长说，了解更多资讯哦。疯狂即刻进行，挑战一刻不停。明天晚上7点，我们疯狂15秒和大家不见不散，明天见。